工程师打完例行赛主场最后一场，那工程师能够打完一整个赛季，支持工程师所有的幕后工作人员，大家辛苦了，感谢有你们。谢谢张敏夫今年出了那么多新奇古怪的东西给我们，希望明年一起加油喽！谢谢张敏夫今年继续出更多新的东西给我们传哦。感谢飘忽的同事们，让所有的粉丝和观众都可以顺利的进场加油。也感谢同事，让我家人每一场都能顺利的来现场为我们加油。感谢业务部门替我们找到了非常多的赞助，也让我体验到看轮胎的乐趣。Thank you to all the volunteers and the police, for making us, you know, being great over here on the court. We really appreciate you guys. 谢谢。谢谢我们的行销团队为我们设计那么多多彩多姿的行销活动。好，谢谢公关部透过媒体们让球迷更认识我们。感谢辛苦的摄影跟社群团队们，因为有你们，才有我们场上的帅气英姿呈现给大家看。谢谢你们，辛苦了。Thank you to all the Muse girls for supporting us and always cheering us on. You're a big part of this organization, and we thank you.感谢我们平常比较少接触到，他也是支撑这支球队非常重要的行政人员们。张大哥，感谢你一直照顾我们的生活，然后我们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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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谢你。Sam, I just want to say thank you for your hard work and dedication for us. You know, we come in and you get our bodies right. Thank you for that. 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 今年也是感谢你，今年我真的麻烦你，所以我感谢你一直努力认真照顾我，照顾球队。感谢设计部设计这么多有趣的加油道具。我个人比较喜欢这种大头的，因为它真的蛮好玩的。然后我们真的也很谢谢设计部的用心。感谢所有支持工程师的粉丝们，谢谢所有支持新竹接口工程师的粉丝们，谢谢新竹接口工程师的粉丝们，感谢所有支持新竹接口工程师的粉丝们。Thank you, Shinzu Lioneers fans. Thank you to all the Shinzu Lioneers fans. You are the best. Go Lioneers. Hello, Shinzu Lioneers fans. I just want to say thank you guys very much for your support. You know, you guys made this year very special for us. We appreciate you guys. Love you guys. 谢谢 Thank you. 最后感谢所有支持工程师的球迷。哎，又来，你看就知道。哈哈，你可能觉得我忘记你们，没有，没这么的幸运，因为呢，新竹接口工程师在我们第一年呢的比赛当中，最能帮我们在场边带动气氛的 DJ 之宴，谢谢你加入我们，谢谢你呢，让我们这个大家庭每一场比赛呢都是充满了快乐，充满了带动气氛的最棒的音乐，你和你的 partner Ivy 呢，绝对是我们新竹接口工程师。最重要的最棒的 DJ 跟领导气氛的人物，那另外一位呢就是我们的荣誉啦啦队队长 Dennis 以你的家人 Dennis， 谢谢你加入我们，也谢谢你对我们球队的支持，让我们的球队呢可以每一场比赛呢都在融入一个非常快乐的气氛当中，那如果没有你们的帮助呢，我们新竹接口工程师我相信绝对不会有今天这样子的一个主场的气氛的，再一次的感谢你们，我们明年呢一定可以越做越好，我们一起加油 ，Let's go。